娱乐焦点来关心，这是已经34岁的天后蔡依林，在男友景荣对外表示不想结婚之后，让粉丝呢骂翻天。不过最近啊，她担任了歌唱选秀评审，在节目中说谈恋爱就是要傻，她认为傻才好玩。因为我知道你是个容易担心的小孩。这位参加大陆歌唱选秀的成员实在不简单，深情款款的歌声不但唱哭评审哈林，最新力作又让天后蔡依林很有感触。你说明天要远走，我想留也不能留，因为这就是爱的痛。这自创的歌曲讲述自己曾在爱情里傻傻的爱，歌曲背后的故事让难得在镜头前谈论感情事的九令难得开金口了。我觉得当然这首歌蛮好听的，我觉得你用这样的方式纪念你的爱情，我觉得还蛮好的。然后在 VCR 里面你说，我觉得谈恋爱就是要傻，傻才会好玩，所以你不要怕傻。好吗？看看天后九令在节目里鼓励学员勇敢爱的态度，也让网友大呼难怪天后能大方面对男友景荣的这段谈话。九令是打的旗说还没有暂时不结婚吗？我就是觉得生活的最重要是开心，我不需要一个证，让我开心。那如果我开心就好了。就是这段话让九令的粉丝骂翻了，但蔡依林始终帮男友说话，表示自己也不急着结婚。而随着蔡依林在节目里的这段谈话，或许也能替自己准备追问何时要嫁的话题解套。我觉得谈恋爱就是要傻，傻才会好玩。记者严佩瑜综合报道。